兄弟们扛不住了呀！户外基地没水又没电了，今天去街上把电充上，把水补充好。哎，对，我也要充。你也要充电吗？哎，走嘛。走，拿到后备箱去。哎，你就在这里把家看着啊，如果饿了的话，自己做点饭。啊，可以 ，OK。我走不动了呀。干嘛走不动了呀？哎，不是饿了吗？哎，那我也走得动，你就走不动了。我走不动了。走嘛呀，吃点嘛。问一下老板有什么？老板有没有凉粉？有。哎呀，好，给我们一人搞一碗嘛。这是什么呀？土豆。哎呀，好。可以。这颜色看起来可以。这贵州的辣椒很好吃的，特别好吃。王伟伟，可以，你以后你要经常带我来，你说哥几个吃点喝点多好吗？那有台球打就更好了，你打个鸟球。一定要打。